大家好，我是大伟。睡觉打鼾这件事啊，在很多年以前一直被误认为是一种睡眠香甜的表现，直到最近啊，有一个词汇慢慢就展现在公众的视野当中，是什么呢？叫做呼吸暂停综合症。这个词是什么意思呢？其实说白了，就是在你睡眠打鼾的时候啊，你的咽部的肌肉松弛，堵住了我们的气道，导致了我们的睡觉过程当中出现了多次短暂的这种呼吸暂停，所以呢，导致了一个人啊，他即便睡了8个小时啊，或者10个小时，他睡了这么长的时间，他依然每天感觉昏昏沉沉的，因为在睡眠过程中，一旦我们发生了这种窒息，我们自己也是不知道的，那么此时就会非常的危险。一方面呢，就是我们的血氧程度啊大幅度的降低；另一方面呢，就是如果说这个肌肉它没有及时的恢复，可能在睡眠当中一窒息人就过去了。所以当大家意识到原来打鼾并不是睡眠好的表现，反而是一种睡眠不好的表现的时候，这个时候很多人啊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因为自己一想起来自己的家里面的人啊，自己的父母啊，甚至身边的老伴啊，身边的朋友啊，都是存在着这个呼吸暂停的。我给大家说一件事啊，就是早期的这种呼吸暂停啊，一般来说他自己是不知道的。他只会感觉晚上睡觉睡醒了以后呢，就白天啊精神感觉有一些恍惚，但是他找不到原因。随着我们现在科技发展啊，很多人手上会戴手表监测睡眠，这个问题啊才能逐渐的解决。有些人啊，他通过手表能找到自己的原因，也有些人呢是通过身边的人提醒他才知道自己有这样的问题。无论是哪一种情况，我要告诉大家，只要你存在着这个呼吸暂停综合症，你睡眠当中打鼾特别严重，就一定要注意了。那么这个问题有没有办法可以缓解呢？答案是有的。今天啊，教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方法。这个方法呢，对于中度以下的，就是我们的呼吸暂停啊，能带来很好的帮助。同时呢，对于中度的这种呼吸暂停综合症的人啊，只要你勤加练习，也会让你的这个问题啊得到很大的缓解。那么这个方法是什么呢？非常简单啊，我们只要每天做2件事就可以了啊，就是去增加我们整个咽部肌肉的一个弹性，让它形成一定的支撑力。这个怎么去增加呢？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舌顶住我们的上颚，就是把这个舌头顶住我们的上颚，顶住它。你用手啊从我们的下巴呢这里去顶着，舌头只要一顶上去，那么你手下面会感觉硬硬的啊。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里就会变得硬硬的。每天用舌头往上去顶上一个100次，一次一次的往上顶。比如这是我的上颚，这是我的舌头，就顶一下下来，顶一下下来，顶一下下来，反复的去顶，增加我们整个咽部肌肉的一个结构性。然后呢，我们去做完这100下以后呢，还没有结束，我们需要什么呢？练习仰头的吞咽啊，这个方法非常好，把头仰起来，然后呢去吞咽，看我的喉结，1、2、3。有些朋友会说，我自己呢去吞咽的时候，感觉自己的唾液不够啊，吞咽下来非常困难，怎么办呢？非常简单，我们去喝一小口水啊，就是拿一个小水瓶盖子啊，倒一点水在里面，每天抿一口，抿一口的时候呢，然后看1、2、3，好，把这个吞咽下去，每做3次休息一下，每做3次休息一下。在我们仰头吞咽的时候啊，就是把里面一些不好的地方给它拉开来，同时重新建立起我们咽部的肌肉的一个弹性。这个动作啊，你光单天去做啊，想看到效果一定是非常难的，它需要一定的坚持啊。大概多少天呢？我告诉大家，一般来说，你做了个10天到15天以上，你会发现这个睡眠打鼾的问题啊，慢慢就缓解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当然，这个方法并不能代替呼吸机啊。如果说你比较严重的话，该上呼吸机还是得上这个呼吸机。同时呢，我建议大家每天进行适当的运动啊，最少保证每天20分钟到30分钟的有氧运动啊。这个呢，就是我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是大伟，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
大家好，我是大伟。千寒易去，一时难除。为什么咱们有很多人啊，大半辈子啊都在和湿气做对抗，身体里面这些堆积的陈年的湿气啊，就是难以去除。其实很多人啊，他并不是祛湿的方法错了，而是没有找到这个湿气藏在我们身体里面的大本营。只要你揪出这个大本营，方法再用对，你会发现祛湿也能变得非常轻松。我这样告诉大家，咱们很多人啊去湿气，就是着眼于怎么去湿气啊，包括饮食上面，包括运动上面都下足了功夫，但是他没有发现，咱们湿气也有天敌，它的天敌是什么？就是我们身体当中的阳气。你会发现啊，每个人身体都会产生湿气啊，因为湿气本来就是我们身体当中代谢出来的一些产物，但是有的人他产生的湿气他能代谢掉，他身体啊不容易堆积湿气，而有的人啊就是易湿体质啊，这个湿气啊就会源源不断的产生，这就说明呢你身体当中的阳气弱，因为湿气阳气它本身就是对立的啊，阳气足则湿气散，那么湿气盛呢则阳气消。想要去除湿气，不仅一方面你要打开我们身体当中的排湿口，另一方面就是要把我们身体当中的阳气啊给它扶起来，这样的话呢才能形成一个好的循环，让你身体里面的湿气啊去得干干净净。那么今天啊，大伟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方法，这个方法就是能够快速的去除你身体当中的湿气。首先我们一定要找到我们湿气最爱藏的地方是哪里呢？就是我们脚底的一个涌泉啊，涌泉这里啊非常重要。涌泉它不仅仅啊是一个肾阳之气灌入之口，同时它还是一个祛湿的排湿口。可以说脚底这个涌泉你不打开，它就变成了一个湿气的大本营，湿气重了，堵住了咱们的一个涌泉，就会让我们的阳气进不来，湿气越来越多，而我们的气血一旦经过我们的脚底，就会沾染着湿气啊带到我们的全身。所以很多湿气重的人，你会发现啊，不是这里疼就是那里疼，今天这里好了，明天那里又不舒服了，就是因为脚底这个祛湿大本营啊，你没有把它给彻底的解决掉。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就是针对咱们身体当中湿气重的，身体常年被湿气缠身，脚底的这个湿气大本营没有办法去除的啊这类人群。好，我们话也不多说，我直接把这个方法啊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看，就是我手上拿着的这盒南湿足贴，已经帮助很多人解决了常年湿气困扰的一个烦恼。这个南湿足贴啊，它主要是上面的一个扶阳七君子，专门去把我们脚底涌泉这个点啊给它打通，让阳气能够进来，让我们的湿气能从我们涌泉这个祛湿口啊出去啊。这扶阳七君子啊，大家可以记一下啊，老姜、艾绒、桂圆、花椒、桂枝、当归、丹参这7样。那么这7样呢，因为配比啊比较复杂，所以我不建议大家自己去配，直接可以在我们下方的橱窗选择成品。那么这个足贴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样啊，它有一个贴片，有一个足贴的带子啊，咱们只需要把它在每天晚上睡觉之前贴在我们足底的涌泉就可以了。这个足贴啊，我自己是足足用了2个多月的时间才给大家来分享，就是因为确定了它真的非常的好，所以才分享给大家。我记得我第一次用的时候，我把这个足贴从我脚底撕开，我明显的看见到这个足贴吸附出来的一种黑乎乎、特别粘稠的物质，这些呢都是沉积在我们脚底当中的湿气，通过这个足贴把它吸附出来了。那么我坚持用了大概2个月的时间，我会发现啊，这个脚底上面吸附出来的湿气啊是一天比一天少，而且脚底上面也是逐渐变得更加的干净。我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了我的家人，还有包括我的亲戚，他们用完以后啊，撕下来的时候第一天都发现，哇，这个撕下来都惨不忍睹啊，都不敢相信自己身体当中的湿气啊居然这么多。而且呢，你会发现随着你的身体当中湿气一天比一天减少啊，咱们在撕下来以后啊，这个脚底就逐渐变得干爽了。湿气少了以后啊，人就会变得更加的精神，阳气足了，人变得精神有力气，而且你的体质会明显的上升。咱们说之前湿气不好的，比如说经常啊无力的啊嗜睡的，包括你的脾胃运化出问题的，都要先去湿气。一旦你的身体当中湿气啊没了，身体清爽了，你会
发现，哎，自己又变成了一个充满了阳光、有干劲、不爱生病的自己。好了，今天的视频啊就分享到这里，大家如果有需要的，不要忘记了去橱窗下方去获取。我是大伟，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肩颈不好的人，到了秋冬季节真的是非常受罪。我见了太多的中老年人啊，一到秋冬季就拿一个厚厚的围巾啊，先把脖子这里围起来，或者啊，坐在哪里啊，都拿一个小毯子披在自己的肩膀上面，把自己的脖子这里啊保护得好好的。因为哪怕只要有一点点的缝隙，有一点点的凉风进到我们的脖子这儿，它都会感觉浑身不舒服，这个脖子会本能性的一缩。为什么很多肩颈不好的人都会保护我们脖子这里呢？我今天啊来给大家解开这个秘密，因为我们本能所保护的地方，正是一个往上走的一个气血通道，或者说我们打开整个肩颈的一个总开关。大家看啊，我们横着的这里啊是肩，我们竖着的这里啊是颈，那像一个十字形一样。那么这个十字它交汇的一个终点是哪里呢？就是我们的大椎啊，这个大椎这一块啊都非常的重要。你如果说啊经常肩颈不好的，你可以摸摸你的自己的肩膀皮下是不是有一些疙疙瘩瘩的小筋结啊，自己感受一下是不是一到冬天整个人一蜷缩起来的时候，往上供血的一个供血量会受到影响，又或者呢你会长期的感觉这个肩膀啊使不上劲，手还会发麻，这些其实都是证明我们大椎这个点堵了。大椎这个点只要一堵，我们整个人啊就会揪在一起啊。所以在秋冬季，想要把你的肩颈保护好，想要不受罪，最重要的一个方法就是把我们大椎这里附近堵着的点给它完全的疏通开。只要这个点一疏通开，你会发现肩颈马上就舒展了，而且我们往上走的一个供血啊也会变得越来越足，整个人会变得特别的舒服。在这里啊，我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实用秋冬季的一个护肩颈带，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自发热的护颈带，可以说是拯救你肩颈不好的一个急救包。把它展开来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应该能看到啊，这个上面啊有一个一个凸起的小点是什么呢？它里面啊藏着的就是能量磁石啊，一共上面有13个，形成一种能量的点阵。这个磁石的能量我们肉眼是看不到的，但是你只要把它贴在我们的皮肤上面，你就能感觉到它从里面散发出来的热量。这个护颈带是自发热，为什么它能够自发热？就是靠着我们肉眼看不到的这个能量，它能穿透到我们皮下的深层，形成一种共振。那么共振以后呢，就会产生热量。所以把它，你看，就像我这样啊，直接护在我们的脖子后面。从后面给大家看一下，正好是把我们整个大椎这一圈全部护好了。你戴上一个10分钟以后，你会发现你的深层啊，注意这里是深层，就像你去灸啊，灸了很久以后，你会感觉这种深层发热，它就是这样的感觉。一共有13个点，整个后面你会感觉到一种深层的发热，这种深层的发热就是把里面一些堵的地方啊给它疏通了。我们每天只要去戴上一个20分钟左右，你会发现把这个带子即便拿掉了，你的整个人的肩颈啊都会变得非常轻松。原来有一些怕冷的，哎，这个带子即便下掉了以后也不会怕冷的。最大的一个好处就是这个带子啊，它用起来非常方便。咱们肩颈不好的朋友们，直接把它扣好了以后，既不影响你工作，也不影响你看书学习，也不会影响你去做家务。你甚至在看一个电视剧的时候，咱们就这样啊，就可以去完成了一个20分钟到30分钟的一个改善。所以呢，这个肩颈的一个护肩颈带啊，非常的好。同时呢，咱们这个护肩颈带啊，在秋冬季还有一个保护我们膝盖的护膝，一个啊这个保护我们腰部的一个腰带啊。你身边有家人有朋友啊，有一些肩颈腰椎膝盖不好的，都可以在秋冬季选择这个自发热的一个能量护颈带。这个护颈带我给我的家里面人也都买过了，他们用完以后啊，反馈都是说非常的好，能感觉到这个脖子里面深层发热的感觉非常的舒服。所以呢，就是因为好才分享给大家。那么视频的最后啊，
啊，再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咱们如果只选择这个肩颈的一个自发热护颈带，咱们这个护颈带还有一个小功能，就是什么呢？它可以放在我们的一个肚脐上面啊，就是如果你感觉你的一个五脏运化不太好，咱们每天就把它放在我们的肚脐上面，大概30分钟，它也有很好的一个帮助。好了，今天的视频啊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我是大伟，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大伟。湿气一重，你的脾胃啊就会弱，特别是在冬天。冬天啊，我们的身体阳气啊是处于一种冬藏的状态，在这个时候呢，外邪啊就更容易进入到我们的身体当中，迎合着我们身体当中沉积的湿气啊，在体内啊作祟，导致了你在冬天的时候啊，不仅会特别的发冷，浑身发寒，而且浑身上下免疫力弱，没有力气，特别是脾胃弱的朋友，还会感觉你的消化吸收，包括你的运化方面都会出问题。那么怎么样才能过好一个冬天呢？把我们身体当中的湿气啊给它排出去，让我们的脾胃功能得到更好的强化，并且把我们身体当中的阳气给它激出来。在这里我要给大家一个非常好的方子啊，这个方子啊就是来自于千金方当中的温胆汤啊，这个温胆汤也被孙思邈啊形容成万金方，就是说这个千金难买，万金难求，这个温胆汤啊真的是非常的珍贵啊。说起这个温胆汤啊，它还有一个小故事啊，就是这个温胆汤最早的时候啊，它是用于大病初愈以后啊，你身体最虚弱、脾胃最弱的时候你去服用的。而且服用完以后呢，你会发现整个身体啊一下子啊就回阳了，脾胃得到了强化，而整个身体啊也逐渐强壮了。但是后来一些医家发现啊，如果只把它作用于大病初愈以后服用，太浪费这个温胆汤的一个选材了啊！而且这个温胆汤的一个配比真的是非常的宝贵，它对于我们身体的脾胃包括祛湿效力非常好。为什么不把它作为一种啊每个人都能用的养生的第一良方呢？后来宋代有个人叫做陈无泽啊，这个人就非常厉害了，他就把这个温胆汤给作为一种改良，把它专门用在我们冬天身体冬藏啊阳气内藏的时候去用，用6种中草精华配比在一起，然后借用这个热水的热力啊，把这个药材的精华给它发挥出来，从脚底灌入到我们的身体。这样的话呢，你每天泡脚就可以把这个效力啊发挥到我们的全身。这个温胆汤啊，经过改良以后啊，是实实在在的帮助了很多人，特别是对于一些体质比较弱的、身体当中湿气重的啊、脾胃比较弱的人，在冬天啊，它是真正的能让你的整个身体啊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改善。所以呢，一直啊也就流传至今。不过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选择用这个温胆汤啊去泡脚，那么它家里面一定要有大量的地方去储存这种中草的精华，否则的话每天啊就是这么一大包才能足够我们整个泡脚的量。这样的话呢，对于很多家庭来说啊是非常不方便的。不过经过现代科学的发展，已经有了这种提取精华的技术，就是用很多的这个中草配比过后啊，把它提前的加工好，最后把里面的精华一一的萃取出来，做成一包一包的这个温胆汤。这样的话呢，你家里面每天泡脚，只要拆开一包放在泡脚桶里面，就可以很好的泡脚了，既方便又省事。大家如果需要这种温胆汤的一个萃取精华，可以直接看一下我下面的橱窗啊，直接去里面获取就可以了。我每天啊现在都用温胆汤泡脚，我自己泡脚的感受啊说给大家。刚开始泡脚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啊，这个是正常的。过了3分钟，你能感觉到这个温胆汤它其中的这个窜走能力非常强，通过我们脚底的涌泉和我们的皮肤，直接进入到我们脚底的6条经络，渗透我们72个脚底的反射区，然后你会感觉它这个效力啊，会顺着我们的双腿啊，有一股暖流一样的往我们的四肢，包括我们的躯干上面去流，逐渐的啊通入到了我们的5脏6腑，把我们的整个三焦疏通啊，所过
之初啊，这种暖流啊，你会感觉到是遇寒散寒，遇湿化湿，而且这股暖流所到之处，你的身体啊皆能回阳通脉啊，非常的舒服。你泡上一个10分钟左右的时间，你能感觉到你的额头、后背，包括你的手心都会渗出这种细微细雾一样的汗。这种汗水啊，就是带着你身体当中的寒湿之气啊，全部排出我们的体外了。而且呢，你泡完一个20到30分钟以后啊，你会发现你的身上啊，这个暖流一直没有散掉，浑身上下非常舒服。其实就是在短短的这15到30分钟之中啊，你身体当中就已经走了一遍啊，咱们温胆汤当中的一个效力了。咱们家里面啊，有老人、有孩子的，身体有免疫能力弱的这样的人群，你都可以在这个冬天啊，通过温胆汤去让自己的身体啊变得更加强壮。特别是你身体当中的这个湿气啊，特别难去除、特别顽固的啊，脾胃不太好的，都用这个温胆汤。我们一般啊是7天一个小循环，在这7天之内啊，就可以让你身体当中的湿啊、寒啊一些不好的堵着的地方，逐渐把它化开。1个月啊为一个周期，一个周期做完，你能明显感觉整个身体啊变得更加强壮。这个温胆汤就分享给大家了，大家在这个冬天想要过得好，每天啊就要去泡一泡脚，用温胆汤啊去把我们整个身体啊变得更好。我是大为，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谢谢大家。